平时下班的时候其实都蛮晚了，所以有时候太累啊，然后就会直接就是在沙发上就先躺着休息，然后不然就是看电视，不然就是看看喜剧片，然后就是放松心情啊。其实没有想太多东西，也几乎大部分时间都在放空，或者是看一下书。工作内容上是喜欢的啊，只是因为我个人是喜欢，比较活泼，就是比较多有趣不同的工作方式，所以现在还正在找自己想要的理想的工作啦。但是有挑战性的，我都希望去学习。我那个时代其实还是资讯还网络刚起飞的时候，所以没有那么多创作者的没有那么多自由创作这种东西，所以是到最近几年才会觉得好像看到了自己的梦想，就是好像有一个方向在那边让我觉得可以去努力。梦想一定会蛮遥远，但是我相信有一个目标定在那边，你每天都比过去的你更好一点，我相信一定会达成的。我相信。实现梦想的路上，就是一个人会孤军奋战啊。你想的是没有办法自己去完成它，你没有管道，你没有力量啊，就是可能想想然后就过去了，没有一个团体的力量去督促你说一定要这样坚持下去。这应该是我觉得一个人还蛮困难的地方吧。